大家好，我是陶醉过。昨天广西小凤的视频他是来澄清一下他跟小颖以前的爱情因为小凤的最后一根稻草破灭了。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小七去了小颖的家里因为他没有希望了，所以最后的一根稻草被破灭了，所以他出来澄清一下请看视频。所以说我呢觉得真的有必要就是说一下，回应一下之前呢我跟小勇就是你们看到就说我对他拳打脚踢的，然后什么是后宫还有一个就是说要多少彩礼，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他来我青州住着这个漏雨的铁皮房还有一个就是说我姐怎么刁难他拆散这一块的但事实上是没有的大家刚才也看了小凤的视频他跟小颖分开差不多有半年多的时间了，为什么小凤会这个时候出来澄清一下呢？因为他以前可能想到他跟小颖还有一点点的希望因为这一次小七去了小颖的家里所以这一根稻草破灭了，一点希望都没有了，所以他这个时候再出来澄清一下他跟小颖以前的爱情我是一直不想说也不想回应的，但我不想就是当一辈子的这个冤大头，说我来我青州虐待然后对他怎么样的我不想就是一直这么做下去。最后呢也祝福他和他女朋友呢就是幸福美满，同时呢也祝福叔叔阿姨他们就是心想事成，身体健康小凤在视频里面也说到他不想去当这个冤大头他就是意思想澄清一下，因为他的最后一根稻草破灭了，没有希望了，所以他这个时候出来澄清一下的以前小颖在他家里就要他的房租他用脚踢他还有要那么多彩礼那都是没有的都是演的但是我在想你是演的也好，但是我们粉丝在视频里面确实看到了你姐要他的房租，你也踢过他而且你也要过他的彩礼。如果是没有的那你就是在演戏咯，演戏跟我们粉丝看了，你想一下我们粉丝会这么想的我的观点我不喜欢去看演戏的东西我喜欢看真实的东西有正能量的东西喜欢看这些视频但是小凤如果他这样去澄清一下我看没必要的因为他跟小颖已经分开了半年多的时间到今天你再来澄清一下这个事以我的观点还是没必要去澄清这个事了，过去的事已过去了就不要再去提了但是小凤最后还是说得很好的他也祝福小颖跟他的女朋友过得很幸福的，祝福小颖的爸爸妈妈过得更幸福更开心我还是为小凤最后的一段话称赞点赞一下好了，陶醉哥今天的视频就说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下期见，拜拜。也不再继续，只怪当初真的太爱你，爱到心碎，爱到无力，想要的幸福总是遥遥无期，爱到最后却化成了泪滴。